空姐下飞机后为啥不回家，都睡5星级酒店？看完你就知道原因了。如今世界各国的交通是越来越便利了，很多交通设施都出现在了人们的日常生活当中。而对于那些想要在短时间到达很远地方的人来说，首先会选择的就是乘坐飞机，毕竟飞机的速度是相当快的，而且在飞机上还有许多漂亮的空姐为你全程服务，也给人们留下了极其深刻的印象。因此，很多人对于空姐的一举一动都非常的关注。但是就有人发现，很多空姐在下班之后并不会选择直接回家，而是成群结队的去5星级酒店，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其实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也是工作的需要。毕竟很多空姐每天都要世界各地的来回飞，因此在外地居住的情况也是非常的常见。而航空公司为了能够更好的管理，就会提前给他们预订酒店。毕竟一旦遇到紧急任务，就能够在第一时间让这些空姐迅速回到岗位上，而且也能够极大的保证这些空姐们的安全。再加上很多航空公司和5星级酒店之间会有合作关系，因此才会看到很多空姐经常会在5星级酒店居住。